每天一问，今天修什么？今天我们就来修一辆电动车。今天我们要修的这辆电动车，它出现了一个后轮异响的情况。那经过我们的检查呢，发现它的刹车皮没有问题，它的电机轴承也没有问题啊。那么排除这2点之后，是不是只有一个地方有问题了？那就是减震啊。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减震啊，我们从上往下看啊，这个减震好像问题也不大，但是这个减震好像有点生锈了，而且很长时间没有清理了，那会不会是这个原因导致的呢？那么如果朋友们你们出现了这种情况，其实很简单啊，给这个减震上点油啊。我们现在给它上一点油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使用的一个喷油的工具啊。下面让庞老爹把这个油喷一喷啊。很多朋友说这是什么油？这是机油啊，机油千万不要喷错了啊。看他先喷哪里？这个互动的部分喷一点啊。这里喷一些啊。这下面再喷一点行吗？对的，你这里再喷一些机油，它会慢慢的往下流淌啊，去流到我们这个内部啊，减震的内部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减震就不会异响了。但是只喷一侧有用吗？没有用的，另一侧也需要喷一下。我们去另一侧喷一下，来到我们的左侧也是用机油去喷涂一样的地方啊。我们的内侧，那减震的内侧呢，得到了机油的滋润啊，自然就不会出现一个异响声了。一般到这里啊，我们的减震异响就可以轻松的解决掉了。但是有些朋友按照我刚刚说的这个方法去试了一下，发现这个减震怎么还在异响啊？特别是载重或者带人的时候，这个减震还在异响。那么这时候是什么问题啊？就是你的减震本身就出现了故障，这时候需要减震部件做一个整个的更换啊。但是一般情况下，这种故障出现的概率并不高啊，只有5%的样子啊。95%的情况下，你只需要去喷涂一下机油就可以把这个故障给解决掉了。那么朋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了一定要给我们点个赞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